家晚安。今晚由后学学习导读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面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原，梦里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，彼来曾尽未曾磨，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四大莫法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了增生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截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，镜里看行现不难，水中捉月争年得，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槃路，吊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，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，平则身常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，三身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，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，欢乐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，不因善棒起怨轻，何表无生此忍力，宗一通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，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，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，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身心悦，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，自从认得曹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，行一禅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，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咸咸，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入仙，曾为忍入仙，几回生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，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融入何忧喜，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邃长松下，悠游静坐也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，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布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，势力尽见还坠，周得来生不如意，正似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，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，
我今解此如意珠，日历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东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侯姓借珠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迟，如来宝藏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来如睥睨而投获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领会见，般若风息金刚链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打甘露。龙象簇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北逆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我性非色非心非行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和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勿雅梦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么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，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顺行逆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东指，明明否斥陶溪氏。第一家舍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慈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妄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够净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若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愿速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躲自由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，无人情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
修行肯落断肠坑，非不非，是不是？他知毫厘失千里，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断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，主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蹭蹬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，种性邪，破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一陨失，一小白，空拳指上生十界，直指为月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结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在。讥讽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挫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我终身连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声，早时成佛与今在。狮子耳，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银沙，玻璃荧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四世公粮感辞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法义。法中王最高圣，人杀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胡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应正考三圣。坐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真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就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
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稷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灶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念神通大，此念两遍得超生，此念三遍神会怕。黄亮邪魔化为尘，手持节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十叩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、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弟子洪诗赵长婷，明，姓女王佩仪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愿将以上上诵诵经经功德功德公转公转成，成，公转公成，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向于祖，回向回于向于祖祖先，先，回向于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恳叩请叩请辞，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弥勒祖师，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南古海古佛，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活佛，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月会菩萨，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慈悲悲做主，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祈求求战争战争止止息，息，世世界界和和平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祈求风风调雨调雨顺，顺，国国泰泰民民安。安。世所致导，正词昭格采纳，世所致导，正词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，一起诵经回向，后学习导读完毕，也谢谢佩仪附送哦，晚安。晚安了，你又设了前嫌了，晚安了。再见再见。晚安，爸爸晚安。红坛主晚安了，组长晚安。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陈领任晚安，林爸爸晚安，红坛主晚安，杨前贤晚安，前贤晚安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再见，明天见哦，拜拜，再见哦。